把香蕉放油锅里炸一炸，出锅瞬间就是一道年夜饭上大人孩子都抢手的年夜菜，很多人没见过，外酥里嫩，香甜可口，真的太好吃了。首先准备几根快过期的香蕉，去掉外皮，再用香蕉把刀切成段，香蕉皮留着不要丢。碗中打入2个顺产的鸡蛋，用筷子把它搅散，然后把切好的香蕉放蛋液中滚一圈，裹满一层蛋液，再准备适量面包糠倒入碗中，放入香蕉再滚一圈，裹上一层厚厚的面包糠，像视频中这样。锅里倒入少许食用油烧热，用筷子插油锅里，会有密集的小气泡，就是5成油温，然后放入香蕉下锅炸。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好吃的年夜菜，您可以点赞留个关注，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这样做的脆皮香蕉外酥里嫩，香甜可口，好看又好吃，小朋友都喜欢。学会了，年夜饭又多了一道拿手菜，记得点赞收藏。